竹山工业区有一家专业制造寝室产业的业者，结合观光休闲元素，打造独步全台的观光工厂。透过专业导览人员的详尽解说，将企业文化及丰富的寝室产业知识呈现给社会大众。业者表示，成立观光工厂的主要目的不在销售产品，而在推广产业文化。MIT 在地台湾生产，让游客亲临现场参观制作初体验。业者表示，成立观光工厂主要目的不在销售产品，而是推广产业文化。将填充的棉花塞进抱枕里，最后再用针线把流口位置缝好。游客表示，能够办理这样的活动，到各家工厂来体验，感到非常新鲜。活动内容非常优质，很值得来一趟加工厂的寻宝之旅。因为这样的话，这样就可以做免费的 DIY 就可以做好几种了，对对对，而且你不用自己去伤脑筋的选择，这上面都有介绍，可以好好挑选。我觉得还蛮超值的。如果说以一个家庭来讲，假设我有四五个人，我可能买两本，我就可以做四个啦，是还蛮划算的，还蛮好玩的。如果家里有小小朋友的话，还是大人都还蛮好，这个我可以当车子的靠枕，还是小朋友可以抱着睡，都还蛮好的。场场都好玩游戏书，售价100元，却提供超过1000元的好康优惠。除了好吃好玩，还有多元化的 DIY 体验。办理一系列的活动，就是希望透过活动的办理，提升南投县观光工厂的观光产值。这个是我们目前跟南投县有10家观光工厂一起合作推出的，里面有很多的优惠哦，一本只要100块，那它这个价值是超过1000多块的。到南投县要怎么玩才好玩？配合交通部观光局秋冬旅游补助方案，南投县观光工厂协会串联10间观光工厂，一同推出场场都好玩游戏书，就是希望借着游戏书串联行销各工厂特色。记者陈云志，竹山镇采访报道。